收看 PetBo Webcast， 动物保护与流浪动物的救援关怀是 PetBo 公民新闻平台上许多公民记者关注的议题。而从公民记者的报道当中，我们也可以看到，现在有越来越多不同的机构为救援特定的动物尽心尽力，当中所展现的无私情怀与付出让人感动。今天的 Webcast， 秦琳就特别整理相关的报道，推荐给大家。家的距离会有多远？狗狗的叫声此起彼落。这里是位于桃园市的吉娃娃长期照顾协会。圆滚滚的眼睛配上娇小的身躯，机灵又有点调皮的吉娃娃是广受喜爱的品种之一。吉娃娃长期照顾协会成立的宗旨，除了救援、医疗、安置、送养外，不带病送养、严格筛选合格的饲主也是他们的坚持。我们确定都完全了解认养人之后，他是否适合孩子，那就要到现场来进行互动。那跟孩子的互动，如果互动良好，认养人他今天对孩子的教诲，孩子愿意主动靠近，甚至愿意让认养人拥抱，那我们就会完成成功认养。吉娃娃长期照顾协会成立近四年，成功送养了300多只流浪动物。从救援到认养的程序繁琐，耗费庞大的医疗费用，尽管困难重重，但协会仍然不间断地持续做下去。圆滚滚的身躯呆呆地望向镜头，这只天竺鼠入住爱鼠协会已经2个多月，每天啃着干草，有专人为它定期清理环境，过着如小皇帝般的生活。但是谁能想到，在来到爱鼠协会前，它因为前饲主的不当饲养经历了多少痛苦。右后脚开放性骨折，饲主因为无力负担手术及医药费用，就这样放任伤口发炎将近半个月，加上没有定期清理生活环境，让他的伤势越来越严重，最后逼得饲主不得不向爱鼠协会求救。一下说是朋友的，一下说是人家捡到的，然后后来才承认说就是他家里养的。送到我们这边的时候，距离刚开始他开放性骨折已经差不多拖了半个月，他都不处理，然后说他因为各种原因，所以他没有办法继续饲养了。无力负担医药费，没有时间照顾，没有饲养相关知识，最后造成弃养。这样的悲剧不止发生在这只鼠鼠身上，每个月爱鼠协会平均救援高达100多只的老鼠。啊，算了。鼠在人类饲养的情况下，有非常非常多的被弃养、被虐待或是不当饲养的状况出现，然后繁殖啊，还有商人也常常在利用，就包括我们实验室啊、科学研究都有在利用鼠。所以你真的要说鼠的贡献，其实它是很大的。那但是呢，那个社会的那个既定印象不好。还有一个就是说，我们鼠类因为它的体型非常小，所以它要收证非常的困难。有很多的案件是动保处人员非常积极，他出动了，可是他关切第一次的时候，下一次再去东西就不见了。整个不当饲养的鼠，所有的这个器具啊，包含鼠本身，当然都不见，他清干净就好了。对他来讲，他只是一个小小的垃圾而已。过街老鼠人人喊打的刻板印象，造成一般人对宠物鼠的错误认知，把生命和价钱做衡量，不懂为什么一只10块钱的仓鼠要花上千元买它的生活用品，却忘了养宠物的目的从来不是只有自己开心，因为生命无论再渺小都值得被尊重。在3重的一个小巷弄内，有间餐厅卖的不只是食物，更有一群虽然曾经流浪被遗弃，却还是充满活力与生机的毛小孩，等着新主人来带他们回家。那我们想要打造一个地方，是可以让现代都市的人，他们可以找到一个很方便的、很容易就到得了的地方，然后到这边可以好好的休息，然后也有很疗愈的事物，可以在这里慢慢的放慢自己的脚步，然后并且可以在这边做一个更有意义的事情，就是领养代替购买。除了餐厅，米克斯酒吧还成立了流浪动物协会，
因为一开始的营业赤字让他们备受挫折，于是希望透过成立协会增加公信力，让更多人看到他们正在做的事，努力将自己行销出去，才能当这些浪孩子更坚强的后盾。当时就会有很大的冲击感，觉得说一开始的理想梦想都是非常美好的，但是一下子棒倒到地上了，然后我们要怎么去想说要让自己站起来，要不然如果这边垮的话，那已经收容进来的这些浪孩子的话，他们可能会再度被遗弃。比起一般的收容所，米克斯周巴给浪孩子的环境更像是一个家，让他们在这里展现真正的自我，并帮这些孩子找到最适合的主人。大家常说的浪浪就是流浪动物，这个影片的主题将会讨论浪浪的生活方式、浪浪的来源和以浪浪延伸出来的议题，如饲主责任、领养代替购买等。而浪浪，我们将以最大宗的流浪狗去做代表。流浪动物分布在人类世界的各个角落。2018年的统计，台湾约有14万只的流浪狗，它们居无定所，每天的食物来源也都不一定，身体可能有着各式各样的疾病，而最常见的就是皮肤病了，因为它们没有人帮它们定期洗澡，肺毛也没有人帮它们梳理。幸运的流浪动物可能占领到了可以遮风避雨的地方，每天有爱爸和爱妈喂它们吃饭，但幸运的可能占的不多。不幸运的呢，被人类赶来赶去，没有可以固定生活的地方，下雨的时候没有地方可以躲雨，每天去翻垃圾桶才找到一点食物吃，有时甚至还会吃到人类放的毒药而死掉，或是吃到满是钉子的面包而整个嘴巴都在流血，走在路上不小心被车撞到，又或是被捕兽夹夹到，没有人会带他去看医生，只能够自己忍痛等伤口自己好，又或是将自己被夹到的四肢咬断以求生。台湾这么多的流浪动物，它们都是哪里来的呢？最主要的两个来源就是人们的弃养和动物之间的繁殖。人们的弃养包含私人弃养或是繁殖场弃养，动物之间的繁殖又包含浪浪和浪浪之间，或是放养的宠物和浪浪之间。放养，早期台湾社会的人们养狗的方式就是将它们放在外面到处跑，狗狗每天回家吃个饭，其他时间都在外面乱跑，又没有结扎，公的就在外到处播种，母的则会大肚子回家，生了主人可能又不知道该怎么办，然后就继续放养。一只狗怀孕六个月就可以生下一胎，一胎约有6至10只，而幼犬在六个月后又可以生下新的一窝小孩，这么快的繁殖速度，靠捕捉是永远都赶不上的。所以自从收容所林安乐死之后，近年来我们都提倡 TNVR， T 是捕捉， N 是结扎， V 是疫苗，而 R 是原放，让这些流浪动物们结扎之后再原放回他们原本生活的环境中。因为结扎了，所以他们不会再繁殖，不会让流浪动物的数量不断不断的增加。除了 TNVR， 近年来饲主责任大家也越来越看重。饲主责任包含的是不任意弃养、应帮宠物结扎、给予宠物足够且干净的饮水和食物、为宠物做宠物登记，也就是打晶片，以及给予宠物足够的活动空间等等。虽然这些听起来很理所当然，也不难，但其实有很多饲主都是没有达到这些责任的。透过报道，我们可以发现台湾各角落还是有许多人默默的在为不同的动物付出，也希望这样良善的氛围可以更加的扩散，让台湾成为一个对动物更加友善的环境。 TIBO Webcast， 我们下次见。